各位屏东的观众朋友，我们才关心今天的天气。那么首先几个天气的重点，第一个最主要的就是这个尼莎台风哦。那么尼莎台风的暴风圈预计在礼拜六的早上会影响到我们台湾的这个陆地。那么周末2天都会受到这个台风的影响，而且我们屏东的风雨也会很明显，提醒大家要提早做好防台准备。而且这一次台风要特别注意的是，不只是台风本身的影响，在台风大概在礼拜天晚上逐渐远离台湾之后，礼拜一、礼拜二可能还会受到南海的西南风的影响，我们屏东还会持续有一些阵雨，所以提醒大家要特别的注意天气啊。预计从礼拜五的大概下半天开始，就会慢慢的有一些变化了，那么有可能会持续到下个礼拜一、礼拜二。那么最主要这个台风显著影响的时间是在周末这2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台风的路径图，上面可以看到目前的中心位置在我们鹅銮鼻的东南东方啊，大约500-600公里的海面上，目前正持续朝西北西的方向移动。以每小时大概16公里的速度那么我们也可以看到，大概在明天礼拜六清晨8点的时候，7级风的暴风圈会碰触到我们台湾的东部海岸的这个陆地。那么大概在明天晚上到深夜的时候，台风就会通过我们台湾来到我们台湾海峡这附近了。那么在这一段影响期间，提醒大家要特别的留意，尤其是明后2天礼拜六跟礼拜天是台风影响最显著的时候。我们来看一下，在这个台风的这个结构的部分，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目前的中心位置呢是在这个地方。那么这整个台风的结构可以看到，这个尼莎台风其实是有点不对称的，在它的这个台风的北半部这边云量是水汽是稍微比较少一点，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北边有高气压会抑制它水汽的发展，但是可以看到在南边包含在菲律宾的东方的这个海面上，还有南海附近这边还有一个热带性低气压，这边是一个很大范围的这个低压，所以这附近的水汽是比较多，所以这个台风是以南边的水汽量比较多的这个情况，所以提醒大家特别注意，这个台风正逐渐接近的时候，预计有可能会从我们台湾的花莲到台东附近来登陆，但是也不排除它的路径可能还会再稍微往北偏一点点，所以全台湾都是要特别戒备的尤其是我们屏东要特别注意。我们从这个雨量的图还有这个预测图上面可以看到，预计台风会逐渐的朝西北西的方向移动。那么预计在今天的时候，我们台湾的东半部地区甚至我们南部我们屏东、台东附近就会逐渐受到它外围环流云系的影响，而逐渐有一些这个降雨的情况了。那么后续我们也可以看到，台风慢慢通过之后，在南海附近有比较明显的这个西南风带来一些水汽的情况。那么实际上的这个确切的降雨会是如何？我们来看一下预计在未来的5天的话，礼拜一之前呢，降雨几率都会比较偏高，礼拜二才有机会逐渐的缓和下来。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在温度的话，低温大概是25到26度，高温礼拜五还有机会来到35度，但是未来礼拜六、礼拜天、礼拜一主要是受到下雨的这个影响，所以温度会稍微往下降一点点。礼拜二大概是26到32度，所以提醒大家，这一次尼莎台风可以说是来势汹汹，对我们屏东的影响有可能会有强风，还有这个雨势会非常的明显。最主要的影响时间就是礼拜六跟礼拜天的这2天，尤其是在礼拜六的下半天到礼拜天的这个白天是最主要影响我们屏东的时间。提醒大家要特别留意，提高警觉，而且不只是下雨，风也会比较明显，沿海地区的这个风浪也会还蛮大的，也建议大家提醒大家千万不要到海边去从事一些危险的活动。那么等这个台风慢慢的经过之后，到下个礼拜天气比较稳定的话，我们就可以到户外去走走了。那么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是在我们恒春半岛上面的洪才坑渔港相当的漂亮，所以建议大家等这个台风走了之后，就可以来到我们恒春附近来观光，来欣赏非常漂亮的洪才坑渔港。以上就是今天的天气。